勝ち取りたいものもない無欲なばかりはなれないそれで君はいい。我的天，战官要做400个行星任务，而且这追击第三关给的僵尸数量也不多呀。一些玩家看到这里肯定会直接速刷不做任务草率下班了。其实很简单，对于有扭蛋接机且有四阶职务的速刷玩家完全可以尝试完成。五阶圆弯加五阶芦荟或者甘蓝，也可以选一阶火焰花女王或杰克南瓜，配合甘蓝或者五阶芦荟。由于是坚不可摧关卡，所以可以提前种植芦荟、圆弯或者火焰花。这边有速刷植物的可以速刷到最后一波，但最好保证有足够数量的僵尸。等芦荟撒手的一瞬间，然后用菜文装扮大招。刚刚狠狠地和蔡文嘘寒问暖了一下，现在正常了。装扮大招吸引到三路的一刹那，赶紧点击接机或者扭蛋，你会发现数字就如同你未来涨薪速度一样，刷刷两下直接完成。惊不惊喜？意不意外？而且飓风甘蓝和冰仙子装扮大招也能完成，但冰仙子装扮大招的冰坑最好存在于三路八列或者三路九列的位置，配个蔡文做起来更快哟。这看似是个很普通的幸运任务，实际上是冰冻任务。至于为什么，只能说这很特维。这个任务的原理就是每帧都判定持续冰减速，而芦荟、甘蓝、冰仙子装扮大招留下的冰坑是每帧都判定有冰减速的，火焰花、杰克南瓜、圆碗的岩浆是持续性的，每帧都判定有火焰伤害，冰火相克。那有观众会问了，朱倩，你又还没射手大招，冰凉装扮大招不香吗？非常遗憾，还没射手大招的冰豆是不行的。冰水冰莲也是同理，都不是每帧判定冰减速。你打算有这个技巧吗？看到即学到，下次遇到同一个类型的关卡还不赶快试一试。好，我清赞粉，下期再会。